该粉丝围堵。周凯开始挺礼貌，一听粉丝这句话，他直接黑脸关车窗，说到郑恺应该是大家再熟悉不过的一个明星了，近些年来也是非常的火，一开始出演的一些影视作品也是都得到了观众的认可，之后又参加跑男，可以说是非常的风生水起了，可以说是从此火得一塌糊涂。一部前阵三也是再一次把郑恺推向了风口浪尖。不过还有一些朋友说郑恺好像在跑男以后就销声匿迹了，没有什么作品。这可是大错特错了。这部郑恺刚刚出演而张艺谋导演的电影也是参与着一起宣传，也是让那些说郑恺不实的传言不攻而破。当天的场面可以说是人山人海了，许多的粉丝也都举着郑恺的海报，欢呼声也是不断。当时郑恺也是非常幽默都和粉丝们交流，逗得全场也是哈哈大笑。到了最后结束的时刻，郑恺也是需要穿过人山人海的粉丝们，粉丝们可以说是非常热情的了，都死死的围住了郑恺。一般情况下，有的大牌明星遇到遭粉丝围堵这种情况会偷偷的离开，让自己的经纪人或者保安去处理。不过郑恺可以说是非常不同，他不仅没有满脸不开心，还和粉丝们说说笑笑，最后终于上了车。以为这就结束了吗？不，看着粉丝们坚持不懈在车旁围着，郑恺也是非常的宠粉丝了，还摇下车窗和粉丝交流，开始都一直挺礼貌的。不过一听粉丝这句话，他直接黑脸关上了车窗。究竟是粉丝说了什么呢？原来一位粉丝说郑恺又胖了，哈哈，郑恺可以说是非常的可爱了，也是有小脾气，看来无论是和自己的朋友还有亲人还是偶像，可千万别把变胖了随意说出口啊，省得遇见像我们凯凯这样傲娇的小王子，说不准就生气了呢，哈哈。就这么一位小傲娇的男星，你们喜欢他吗？